刚开始玩自媒体的时候，大伙儿就说，哎，这个压力大不大？那个压力大不大？说你会不会在意这个？会不会在意那个？我当时回答网友们，我说天塌下来我都稳得住。我在直播的时候也好，还是说在这个视频的评论区也好，我是永远不会被网友们的思想所带动的。我有我自己的想法，该说的事情我说，不该回答的事情我是不会回答的。做人呢就是有这样的度，这就是我没有办法，我也不会把一些这个家长里短的事放到视频上面哈，这个博个眼球，拢个流量，我还不至于，因为自媒体这个东西还不能说让我发家致富，还不能让我能完成我各种各样的什么梦想。迄今为止，自媒体我还是玩的，当然我玩的不好，我也希望我哪一天有进步，玩的好看一点，把那个技术呢提高一点哈，让别人看得让别人看得顺眼一点，我也希望。但咱不行，咱要啥没啥，要技术没技术，啥也没有，真的是玩玩也挺开心，但是玩自媒体这个时间段呢，是我最轻松的时候，累是那种累哈，它是那种体力上的，哎呀，说话叽里呱啦的，然后又剪视频耗时间，是这种累，跟这个大脑不消耗脑力的。自媒体是个体力活，绝对不是什么脑力活也没有任何的压力，就一丁点儿压力都没有。但是说离开了自媒体的话，我就有压力了，就会做什么事情呢？像你们说的胆大心细，必须要这样子，考虑要周全，否则的话会自己要吃大亏的。说一句大白话很多事情我都看得特别的透彻，比网友们看得透的多。可能这个每个人看事情角度不一样吧，但是我不喜欢说，我是不会说的。人要知道心中有数，嘴要严呀，一定要做到这一点，在哪都混得开呀，别人也能够信赖你。就这一路多少个拉客的呀，缠着你拉，有骑自行车缠着的，还有走路缠着。你拿起了手机，他不缠着。你上飞机前呢，吃点面条吧，填饱点肚子。我现在还在火车站附近的，因为到机场那边吧，这个店少，反正都贵。什么车站跟附近还是说这个机场附近都贵，但是车站附近吧，能多选一些。吃饱了这种，圆个肚子。我刚刚还买了点哈尔滨红肠，买个大咧巴，4根红肠，2个肥的，2个瘦的，还有1个咧巴。买了小咧巴，大咧巴吃不完，脆皮的。坐飞机前呢，把这个福带了，这里面是以前一个网友给我们家3口送的福，不是那个福就是说平安福。啥都没说更重要，要多重视我自己。别人不知道还以为是个大金牌子，其实不是，放里面看不见。我特地找了一个有空调的地方，外面又湿又闷。它是个连锁店，它有空调。土豆丝蛮好吃的，脆。凤琴4件，叫了一碗担担面，便宜，27块钱。这个地方所有的东西都不便宜，火车站附近还有机场，跟机场价格是一样的，所以我叫了个最便宜的。想吃肉在哪不能吃啊？咱吃饭了能省则省。看样子不错，麻辣的，吃素。味道还可以，看吃的干干净净的。现在出门在外，第一件事情就是做好防护，不能大意。走了，时间来不及了，来了。
一碗烧鸡啊。离开哈尔滨了啊，这个要中转的，在济宁中转一下。路上的风景很美，有一次远走高飞，陪伴我许久的行李箱，会不会觉得累？路上的风景很美，有一次远走高飞，陪伴我许久的行李箱，会不会觉得累？路上的风景很美。我现在在济宁的机场转机呢，在这坐着闲着无聊，看这按摩椅哈，刚刚给我试用了几秒，我觉得挺舒服的。我扫个码看多少钱，咱也按一会儿啊，学会享受嘛。扫一个，啊。还没按摩就登机了，天哪！幸好没付钱，太坑人了哈，差一点就付钱了。哎呀，这叫经停吗？刚坐那儿还不到20分钟，10分钟还不到就走了。幸好早点提醒我，我这一瘫哈，弄个半小时就惨了。这是山东济宁，我好像第一次在济宁这边转机，第一次落个脚，从来没来过这里。一天呐，冲冲冲的，反正也就习惯了，折腾习惯了，不当回事儿。路上的风景很美，有一次远走高飞，陪伴我许久的行李箱，会不会觉得累？下雨喽，到浦东机场了。哎呀，这么大的雨呀！天哪，怎么办了？上海下了瓢泼大雨啊！去取行李啊！我现在耳朵还是嗡着呢，而且都困傻了，困糊涂了已经。哎呀，我自己说话已经听不见了。等会儿啊，飞机这压力还没清除吗？完了，真听不见了，失聪了。像